Hello，大家好。趁着丝芙兰的八折活动还没有结束，今天来分享一下在这次打折期间我所买到的一些产品，然后帮大家做一个查漏补缺，看一下有哪些特别好的产品或者很超值的套装是你还没有发现的。那现在去买呢，还是来得及的。好，那今天的这期视频呢，我想分成三个部分来跟大家分享。第一部分呢，是在这次打折期间我所买到的护肤类的产品，然后第二部分是彩妆类，然后最后呢，再跟大家聊一下在这次打折期间我所买到的一些身体头发类的产品。好，那让我们现在进入分享的环节吧。首先呢是护肤类的，这一次打折呢，我买到的第一样护肤产品呢，是我回购的这个来自 Kate Somerville 他们家的这个日间洁面。这支洁面呢，我在上半年的爱用品里边曾经跟大家推荐过。它是一支，它里边是含有果酸还有水果蛋白酶的这样一个洁面产品，所以呢，它在清洁的同时呢，还会让皮肤就是非常的光滑细嫩这样子，然后保湿效果也是不错的，属于各方面就是都很均衡的一款洁面产品。那我自己是非常喜欢，所以这次趁打折呢，就又回购了一支。它平时呢，一支是卖38美金，那现在打八折，我觉得还是蛮划算的一个产品，推荐给大家去试一下。二这个产品呢，还是这个 Kate Somerville 他们家的，是他们家的一个王牌产品，是叫做 Intensive Exfoliating Treatment。那它是一个去角质的这样一个东西，我一直都还挺长草这个去角质产品的，但是它的价格有一点贵。它60毫升是85美金，然后150毫升是175美金，所以我觉得作为一个去角质的产品来说，它价格真的是蛮贵的。那我自己也没有用过，虽然就是大家都说非常的好用，那我想着还是先入手一个这样的小 size 试一下，如果真的好用的话，再去收大支的。那等我用过了这个产品呢，我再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的使用效果。到的第三样产品呢，是这个来自 Glam Glow 他们家的白罐面膜。之前呢，我给大家推荐过 IFSA 他们家的白泥面膜，那我那个已经用光了，所以想着再买一个清洁面膜。然后做了一下功课呢，发现大家都说 Glam Glow 他们家的面膜还是不错的，所以我就挑了这个白罐的面膜，然后想要试一下。这个面膜呢，我拿到手已经用过一次了，它里边呢是这种黑泥的质地，然后它的味道呢闻起来是非常清凉的，然后它的效果上脸，我真的觉得就是很强劲的一种感觉，就比起 IFSA 的白泥面膜来说，但虽然说它的那种清洁的效果很强劲，但是这个面膜它本身非常的温和，一点都不刺激。像我脸上算就是我的面部皮肤是那种比较薄的那种，用这个面膜呢也完全没有任何不适的感觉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白罐面膜真的是值得推荐的一款清洁面膜产品。那我当时买这个产品的时候呢，是直接从 Lovelist 里边移到购物车里边去购买的。我没有注意到，就是在打折期间呢，这个白罐面膜它正好有一个套装里边呢，除了有这样一个正装的清洁面膜以外，它还有送三支，一个是黑泥的清洁面膜，还有一个蓝色的保湿面膜和一个紫色的提拉紧致的面膜，然后每一支都是15毫升，那算下来价格是一样的，所以那个套装本身算下来就相当于一个半价，然后再八折去购买的话，我觉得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划算。我在想，要不要再去把那个套装买回来呢？因为效果真的是不错的一个清洁面膜的产品。如果大家正好也在寻找一款清洁面膜的话，那我觉得那一款套装真的是非常非常值得入手的一个产品。那这次护肤呢，我买到的第四样产品呢，还是我回购的一个东西，是这个 First Aid Beauty 他们家的 Facial Radiance Pads 这个产品。那我之前呢是已经用光了这样一个小罐的，这个小罐里边是有28片。那它的主要成分呢是乳酸还有甘醇酸，所以它是有焕肤功效的。那我一般是在晚间洁面之后，把它作为一个二次清洁效果
就是二次清洁作用使用的这样的一个化妆棉片，搭配就 Drunk Elephant 他们家的那个夜间精华，我觉得效果非常的好，就是那个皮肤不管是摸上去看上去都是非常细致，很就是很完美的一个状态。所以这次打折呢，我就又囤了这样一个大罐，这个大罐里边是有60片，那我也推荐大家去尝试一下这个产品。好，然后最后护肤类呢，我买了一个这个，也是我长草已久的，是来自这个叫做 Illuminage 他们家的一个眼罩。这个眼罩呢，它据说是含有铜专利的成分，就长期使用呢，可以减少眼部的细纹，就等于说有一个护肤的功效。那我现在把这个产品买来，首先就是最直观的感受就是它摸起来非常非常的就是丝滑柔软，就你把它戴在眼睛上呢，就觉得很舒服。那我买这个产品的主要原因呢，是我睡觉的时候特别怕有光亮，就是有声音没有关系，但是就是如果有光亮的话呢，就半天睡不着。那有时候比如说我想睡了，我老公还想再看会儿书，那我觉得有这样一个眼罩就是非常方便的一个东西。那它如果再有护肤功效的话呢，我觉得这个东西简直就太完美了。好，那也推荐给大家去入手试一下这个眼罩。好，那护肤类呢就聊完了，接下来跟大家聊一下这次折扣期间我所买到的一些彩妆类的产品。因为现在已经进入秋冬天了，然后天气非常的寒冷干燥，尤其是在暖气房里边的话，就真的干到不行，所以我就想买一个这个保湿性能比较好的妆前乳。做了一圈功课后呢，我就选择了这个Hourglass 他们家的这个 Number 28 Primer Serum 这个产品。那先给大家说一下这个产品为什么叫 Number 28， 它的这个28呢是指这个产品当中所包含的28个主要的成分，有14种精油、10种高脂植物油和4种维他命。所以从成分上来看呢，这款产品它的主打功效就是滋养保湿。那这个产品呢，官方是说它每次用半泵到一泵就可以了，它的延展性非常非常的好，很适合干性肌肤或者说是秋冬天这种寒冷干燥的季节来用。那这个妆前乳呢，我已经用过一次了，我真的觉得效果非常非常的好。如果正好大家也在寻找一款保湿性能比较好的妆前乳的话，那我强烈的推荐你去试一下 Hourglass 他们家的这个 Number 28 Primer Serum 的产品。好，那彩妆类呢，我这次买到的第二样呢，就是万年回购的资生堂他们家的这个化妆棉。这个化妆棉是每次打折我都一定会囤的，我主要是用它来卸眼部的彩妆，非常柔软也不掉屑。如果大家也在寻觅一款好用的化妆棉的话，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不错。然后呢，就是每次打折都会买的眼影的产品。那我这次买的这个眼影盘呢，是来自 Visier 他们家的这个6色眼影盘。我在上半年丝芙兰打折的时候呢，曾经买过一个 Visier 他们家的8色眼影盘，我觉得非常的好用，就是不管是它的那个粉质还是显色度、持久度，我觉得都是我用过的欧美系眼影里我觉得最好的。所以这次打折呢，我就又入手了这样一个6色眼影盘。那这个眼影盘呢，我觉得它吸引我的地方是它的这个配色非常非常的实用日常。我觉得不管是新手还是化妆非常老练的妹子呢，都是可以去入这样一个盘子来用的。然后我买的这个色号呢叫 Serum Minx 这一盘，那推荐给大家去入手试试看 Visier 他们家的眼影。好，接下来呢是我买了一个散粉，是 CoverFX 他们家的这个 Perfect Setting Powder。那这个散粉呢，在丝芙兰的官网也是几乎全5星的一个好评。我已经用过了。这个散粉呢，它是一个雾面的妆效，然后我觉得它修饰毛孔的能力非常的好。关键是呢，它的这个粉体我觉得非常的保湿，上在脸上完全不会让妆面干燥。那我觉得如果你是干性肌肤，或者说你也想找一款保湿性能比较好的定妆散粉的话，我觉得 CoverFX 他们家的这个散粉真的是不错。然后我买的这个色号呢是叫做Translucent Light， 它是一个透明色的，上脸它不会影响你底妆本身的一个颜色。我自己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不错的底妆产品，推荐给大家去试一下。
然后就是每次打折一定会买的唇膏了。这次呢，我买了两支，一支呢是 Dior 他们家新出的这个液体唇膏，然后我买的这个颜色是527号 Reckless Matte。然后我给大家在手背上做一个试色好了。这个唇膏它的颜色呢是这样一个偏裸色的橘色调的一个奶茶色，我觉得它擦在嘴巴上呢，会让整个人的气质变得非常非常的安静，很适合秋冬天这种季节去使用的一个颜色，就是我觉得很漂亮很漂亮的一个颜色。如果正好大家也在寻找这样一个奶茶色的话呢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。然后接下来呢是我买到的这个 NARS 的一个 lip pigment。就是我现在嘴巴上擦的这个颜色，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粉色非常的，我觉得是一个很温柔的颜色。那它呢是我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吧。它这种包装呢，就是 NARS 他们家这种唇釉非常简洁的这样一个，长方体的这样一个包装。然后它里边的这个液体呢，虽然是比较稀的这样的一个质地，但是它擦在嘴巴上，颜色的附着力非常的好，就是它的饱和度还是蛮高的。像我买的这个色号是叫Walk This Way，那这个颜色呢本身是一个比较偏粉的玫瑰色，它是比较淡的，但是擦在嘴巴上，我觉得显色度还是蛮好的。所以如果大家也想找一个偏粉的玫瑰色调的话，那我觉得这个唇膏真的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，它会让整个人就散发出来的那个气质变得非常非常的温柔，所以这个唇膏我也是强烈的推荐大家去试一下。那彩妆类的产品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完了。最后呢，跟大家聊一下这次打折期间我所买到的一些身体头发类的产品。首先呢，是一个身体油，来自 Dr. Jart 他们家的一个 Body Oil。那现在房间里边应该也就已经开始供暖气了，然后真的非常的干燥，然后再加上我自己的就身上的皮肤是属于偏干的那种，所以有时候就会觉得干的有点发痒的感觉，所以我就直接跳过了身体乳，直接买了一瓶身体油来用。那这个身体油呢，我已经用了，它是那种质地比较轻薄的这种流动性很强的油体，然后它。就是我对于我现在的这样一个皮肤状态来说，我觉得它的吸收速度还是蛮好的，不会说腻在皮肤表面不吸收的感觉。味道呢也是很清淡的一股香味儿，然后我觉得用下来效果还不错，因为它价格也不贵，然后现在打8折。那如果大家跟我一样，就是身上的皮肤非常的干，觉得身体乳难以缓解的话，那我觉得你不妨试一下这种身体油。接下来想跟大家分享的这个东西呢，是我长草已久的，然后这次终于拔草的一个大。大家伙，是一棵大草，是这个来自 GHD 的直板夹。那我买的这个呢，是 GHD 的 Platinum 这个版本，应该是他们家现在最新的一个型号吧。然后这个直板夹呢，我拿到手就已经用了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长的这个样子，它里边是带有这样一个防烫的这样的一个头，所以你平时在保管这个直板夹的时候，可以把它这样套上。那这个直板夹呢，我用了之后感觉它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用。首先，它的加热速度很快，大概就几秒钟吧，5、6秒就这样一个时间很短。所以，如果是早上出门去使用的话，我觉得它很便捷。其次呢，就是它的这个温度就已经设定好的，你不需要就直接打开就可以用了，你不需要自己去调节任何功能啊或者温度节。那如果你也正在寻找一款直板夹的话，我觉得 GHD 的这个真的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虽然它的价格很贵，但是我觉得入手使用了你一定不会后悔，它效果真的非常非常的好。好，那接下来呢是一个洗发水儿，是这个牌子。叫做什么？Chlorine 的这个维他命 B 的洗发水。这个洗发水呢，我以前没有用过，但是我之前有用他们家的芍药花的那一款。那款洗发水呢，它是针对头皮发痒的时候去用的，我觉得效果不错，所以这次打折呢，我就想试一下他们家另外一款，就这个维生素 B 的。等我之后用了，如果效果好的话呢，我再来跟大家反馈一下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头发身体类的是一个护发素，是这个牌子，大家应该都知道吧？
很著名的鱼子护发素。那这个护发素呢，我现在用下来觉得它真的非常适合干枯发质，或者说是秋冬天这种很干燥的季节来用。那这个护发素呢，我最喜欢它的地方是它的味道，它的味道真的非常非常的迷人，就是那种很女人的一股香气，我真的特别特别的喜欢。然后效果我也觉得就是真的很好，不管是保湿柔顺都非常非常的好，所以这个护发素强烈的推荐大家在秋冬天去试一下。嗯，好，接下来呢，是因为我买了这个直板夹嘛，所以我想在夹头发的时候，因为我的发量是比较多的呢，为了夹的时候方便，我就又买了这样一个夹头发的夹子，是这个来自 Drybar 他们家的这个 hair clamp。 那我觉得 Drybar 他们家的这个头发夹子呢，就设计的真的非常的合理，大家可以看到它其实像一个小鳄鱼，它的这样一个形状，然后你这样把它摁下去呢，它的这个开口很大，所以呢它的抓力非常的好。即便是像我这种发量比较多的人来用的话，也是非常非常合适，完全没有压力的。那如果大家也在寻找一款比较好的夹头发的夹子的话呢，我觉得 Drybar 他们家的这个头发夹真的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以上这些东西呢，就是在这次打折期间我所买到的所有的东西了，希望能帮大家做一个查漏补缺。如果你有喜欢的东西呢，趁折扣现在还没有结束就赶快去收吧。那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